发地，作者刘信夫，歌谣白文静，春雾清溪亭，时有落花季，万水流水香，寒门向山路，心有托书童，幽影每别日，清辉照衣裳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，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